好就遮住了，好，然后又来了，好，然后爆开了就来了。啊，这边没有，这个好，先让它开油了。啊，这边没有了哈，那就先让它垂直下来。哦，有了，这边有了。好，这张，好，这张就可以了。重叠了，看到没有？这边又重叠，这边没有重叠。都是要变焦的，都会长得更高，不够高。低啊，都很低。再盖起来，哦，这个主要还是不够高，爆掉了，啊，这个更高，这个更高，哦，这个不错，这边看能不能打，啊，这边又不要了。哦 ，OK。上面又很高了，蛮高的，不错，又过来了。换这边，这个不要，高不要。
了。